1959年我们这闹饥荒，我堂夫一家老惨了，先是娘饿死了，接着弟饿死了，剩下堂夫和他爹相依为命。可没多久，我这大爷爷染了病，没钱治，吃不上东西，也死了。堂夫就在我爷爷和我二爷爷家混饭吃，勉强捡条命，胳膊瘦得像麻杆棍，脸黄得不成人香，走路一飘一飘的，大风都能刮走。我爷爷弟兄3人，有一个远嫁山东的姐姐，一直没有生育。我爷爷就和二爷爷商量，日子太难过，把老大这孩子送到山东去，那边比咱自强，寻个活路。于是我堂夫给先人磕个头，跟着我爷爷搭上荒车，连转几天到了山东聊城我姑奶家。那一年堂夫7岁，我姑爷姓齐，对我堂夫是恶己出，再难也不缺他吃穿，坚持供他上学。后来堂夫高中毕业没再考大学，回家当个民办教师。到了婚配年龄，堂夫娶了附近的一个闺女。隔年一个男孩出生，写信来，我爷爷和二爷爷去贺喜，堂夫说没有俺姑父，就没我的今天，这孩子姓齐，中呗。我爷爷说，中哪里黄土不埋人，咱老黄家得感谢老齐家。所以堂夫的儿子没有随俺黄家的姓，而随了我姑爷的姓齐。又2年，堂夫的2儿子出生，我姑爷姑奶相继去世。民办教师转正考试刚开始，堂夫势在必得，白天教课，晚上学习，熬进了几十斤煤油，终于如愿以偿，城端上了铁饭碗。如今堂夫退休了，工资每月5、6千。最喜的是2个孩子，大儿博土生毕业，进了银行系统，混了几年当了领导。2儿大学毕业去广州，做了一个大老板的乘龙快婿。堂夫苦尽甘来，应该无忧无虑了，可晴天夜里喝了点酒，给我爸打电话，哭得稀里哗啦的，说人口普查登记小年轻分问，你姓黄，你儿子为什么姓齐，勾起伤心事了。我爸说人挪活，父挪死，看看你混的，咱弟兄几个谁有你好。堂夫说也是，可几个弟兄隔嫩远，想里慌。我爸说现在见面还不容易吗？等几天我买个打电话可以看见人的手机去。堂夫说还等几天，我给直打钱让他马上买。说到堂夫赚来的2000块钱，我马上给老爸买个智能机，教他玩微信，给堂夫视频聊天。老哥俩喷的可铁了，